为什么是白色呀？因为可以什么都不看啊。节哀，想哭就哭吧，反正这是你的幻境。我不会哭，他不会死的。 站住！他不是我儿子，他爹！那个臭婆娘，我先宰了他，在下交场上这个畜生！你不是大娘！爹酒醒了就没事了，你先出去躲躲，快走，快去呀！他爹，他爹，他爹！娘！ 让你后悔生下我，野种，我今天要把你剁成肉泥！